进厂打螺丝能比工地香吗？怎么可能？项目经理那厂子里那可是常识皇，带着7年工地经验进厂，谁心里能爽？学了4年土木，干了3年测量，搞了2年施工，管了1年生产，弄了一堆证书，工资是涨起来了，但工地没了。进厂干12休12，隔2个月还有长夜班，工地再苦一天还有个500多，厂子里一天200多到头了。进厂上班，一上午就在1个平方见方里晃悠，看着是在打螺丝，但感觉自己就是个螺丝，和在工地里面抽烟野油的感觉完全是不一样的。所以很多人在工厂上班熬不过7天，只好把滴滴外卖当成第2个工地继续游荡。